2016年6月16日，有关案件是中美双方2016年以来联合侦办的一起案件。中方根据美方通报的有限线索，开展了大量工作，确认了相关中国公民的身份，并向美方通报了相关信息。经中美双方联合调查，此案所涉品种当时在中国并未列管，属于普通化学品。中方曾多次要求 美方提供相关中国公民涉嫌违反中国法律的证据，但美方迄今仍未提供。中方认为，认定跨国毒贩必须重事实、重证据。美方在明知悬赏通缉难以实现的情况下，时隔三年又悬赏缉捕相关中国公民，这将严重破坏中美禁毒合作的基础，为下步双方合作 制造障碍，由此带来的后果应由美方承担。中方郑重要求美方停止悬赏缉捕行为。